今天看到这样一段话，就突然觉得原来已经这么久了。周杰伦已经结婚4年多了，来自星星的你已经是5年前的剧了，江南 style 骑马舞火红已是6年前的事了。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是7年前上映的，陈奕迅的十年今日竟然是10几年前的歌了。90后说的已经是19岁到28岁的人了。距离你说要和我永远在一起那一天，我们已经6年没见了。或许某一天一转眼的功夫我们就老了。二，我羡慕70、80年代的爱情，一把纸伞几封情书不够直白，委婉相诉也能腼腆牵手，一面之缘也可以白头终老。三，三毛的爱情观，荷西，你是不是一定要嫁个有钱人？三毛，如果我不爱他，他是百万富翁我也不嫁，如果我爱他，他是千万富翁我也嫁。荷西，说来说去你还是要嫁有钱人。三毛，也有例外的时候。荷西，如果跟我呢？三毛，那只要吃得饱的钱也算了。荷西思索了一下，你吃得多吗？三毛十分小心地回答，不多不多，以后还可以少吃点，只要是你，所有的标准都以你为主。四，突如其来的关心会让我措手不及，遇见太会说话的人我仍然想保持距离，能打动我的从来都不是花言巧语，而是恰到好处的温柔以及真挚的内心。五，在一起很容易，难的是来日方长，怦然心动只是刹那惊艳，柴米油盐才是一辈子的生活方式，从激情到亲情，从感动到感恩，从浪漫到相守，时间越久越不愿离开你，这才叫爱人。若我白发苍苍，容颜迟暮依旧如此，牵我双手轻视温柔。六，我羡慕两种女人，一种是特别拽走路带风自己干事业贼牛谁都不屌的那种，一种是娇滴滴会撒娇任谁看见都想拼了老命保护的。刚好我是卡在中间了，既不牛还不会撒娇，一天到晚还死犟死犟。六，做个俗人，不谈亏欠，不负遇见，做个俗人，不乱于心，不困于情，做个俗人，一身正气，浪荡自由，做个俗人，一世风流。七，初见是惊鸿一瞥，南柯一梦是你，等待是山重水复，怦然心动是你，相遇是柳暗花明，如梦初醒是你，重逢是始料未及，别来无恙是你。八，做个寻常女生，三五好友，一个恋人，面目清秀，听皆知向文的歌，看老少皆宜的剧，买少量首饰，穿舒适衣裤，化少许的淡妆，说得体的话语，有自己的圈子，不偏颇矛盾，不低微脆弱，不向盲目索取，不事事推敲。九，见过斯斯文文的女生在外面偷人的，也见过抽烟喝酒的姑娘坚守爱情的，见过打着领带穿着西装对爸妈破口大骂的，也见过一身刺青耐心伺候家里老人的，文明不是看学历素质，也不是看衣着衣冠楚楚的人，做着人面兽心的事，有很多人品和骨子里的善良是伪装不了的。时从今天开始做个难相处的人，尽情尽兴的给讨厌的人甩脸子，光明正大给喜欢的人说情话，情愿少活几年，只想痛快一点。